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日我哋會探討 Lenovo E14嘅 BIOS 問題，幫助大家解決常見故障。首先，確保你已經關閉電腦，然後按住電源鍵，直到出現 Lenovo 標誌時，立即按 F1 鍵進入 BIOS 界面。進入 BIOS 後，可以見到多個選項。首先檢查一下系統時間同日期是否正確，因為錯誤的時間會影響啲設定。如果需要調整，直接用鍵盤修改即可。接着檢查啲啟動選項。如果你發現電腦無法啟動，可能需要調整啲啟動順序。選擇 Boot 選項，確保你的硬碟排在第一位。如果你需要使用 USB 啟動，記得將 USB 設置為第一啟動裝置。如果你嘗試所有方法，仍然無法解決問題，建議使用免費診斷服務。我哋提供專業嘅故障檢測，可以幫你快速找出問題所在。你只需聯絡我哋會安排技術人員上門取件，方便快捷，無需擔心。另外，如果你想要維修之前了解報價，我哋提供透明嘅維修前報價服務，讓你清楚知道維修費用，無需擔心隱藏收費。最後，若你發現 BIOS 設定正確，但仍然無法啟動，可能需要重置 BIOS。可以在 BIOS 界面選擇 Load Setup Defaults， 然後保存並退出，看看問題是否解決。希望以上的步驟可以幫助到你解決 Lenovo E14嘅 BIOS 問題。如果有其他疑問，歡迎隨時聯絡我哋，或者到我哋網站查詢更多資訊。記得訂閱我哋的頻道，獲取更多技術教學。我哋期待為你提供最優質的服務，無論是維修或是技術支持，我哋都會全力以赴。再見。以上內容只供參考，具體步驟和操作可能因型號不同而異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